心脏不好也会咳嗽，别再以为是感冒。教你分辨心脏性咳嗽与调理方向，你是不是也有过这种经验？咳嗽老是好不了，吃了感冒药、润喉糖、蜂蜜柠檬都没用，别急着怪病毒。有时候一直咳嗽，其实是心脏在求救。心脏性咳嗽是什么？很多人以为咳嗽就一定是感冒、支气管发炎或过敏，但中医和西医都指出，心脏功能衰弱也可能造成慢性咳嗽。当心脏无力，血液回流不顺，肺部就像水库一样积水，这时候人会觉得胸闷、气短、咳嗽不止，尤其是晚上平躺时更明显，甚至会被咳醒。心脏性咳嗽与一般感冒咳嗽的差别：一般感冒咳嗽，喉咙痒、有痰、流鼻水、发烧，几天就会好。心脏性咳嗽，咳嗽时胸闷气短，像喘不上气，晚上平躺更严重，坐起来会好一点。小腿、脚踝容易水肿，咳嗽声比较深沉，甚至有泡泡痰，常常伴随疲倦、头晕、脸色苍白。如果你觉得咳嗽久，又常喘又水肿，那就要注意了，不是肺的问题，而是心脏在罢工。日常调理方向：少盐、少油、少糖，减轻心脏负担，避免冰冷食物，寒凉会让气血运行变慢。每天温和运动20到30分钟，散步、太极、深呼吸都很好。保持情绪稳定，别让压力闷在心里，因为情绪堵住，气血也堵住。中医养心茶饮推荐：丹参桂圆养心茶。材料：丹参5克，活血通络；桂圆肉3到4颗，补心气；麦门冬5克，润肺生津；红枣2颗，补气养血。冲泡方式：用500到600毫升热水冲泡，焖泡10到15分钟即可饮用。早上或下午喝1杯，帮助气血循环，强化心功能，缓和咳嗽。记得，不是所有的咳嗽都是感冒，有时是心脏在偷偷提醒你：我累了，请帮我一下。好好照顾心，气顺，血顺，人也顺。如果你喜欢这类养生知识，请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越来越健康，越来越有心。